九令蔡依林。好久不见的天后蔡依林身穿洋装现身新品发表会，近年忙于演出的她今年八月才刚结束为期五年的巡回演唱会，九令也坦言真的蛮累，就是因为在演唱会期间那个肾上腺素还蛮高的，所以一直都不觉得累，那到休息的时候才觉得好像蛮累的。而今年恰巧是蔡依林出道25周年，离上一张专辑已是2018年，粉丝敲碗新专辑，蔡依林也透露好消息，进度有再往前，已经录了几首了，5-6首歌，对，是一半了，一半，对，放眼明年中，我希望可以再早一点。新专辑报喜讯，蔡依林承诺明年年中前可完工，至于未来演唱会规划是否跟上周杰伦、张惠妹攻上大巨蛋成为第三人，如果有机会新的巡演当然希望可以试试看，第几个都无所谓。蔡依林趁巡演结束安排欧洲旅行，在 IG 上也po出了多张美照，途中更迷上了钓鱼，抓紧时间休息，新专辑也紧锣密鼓筹备中，满足铁粉们的期盼心情。三立新闻刘伟、张书涵特别。